料图片，网上图片爱维系网上发千字文讲伤痛，网上截图阿娇钟欣桐同台湾一届王阳明赖宏国啊，婚礼将于今年12月举行，阿娇同老公仔一家就要分隔两地努力工作，而阿娇早前出席电影《失踪》开镜仪式时，就画过婚礼已经筹备一半，婚纱相应已经审好做画面。至于生逼逼，就画要养好身体。先新闻连结 https://bit.ly/2unn4m7/。这边厢，阿娇同赖宏国正讲如何规划将来，如何筹备婚事。然而那边厢，赖宏前妻华航林依晨爱为赵小薇就其社交网发长文，似是有所暗示。爱为寻晚90许，众好开心，系 FB 做直播，直播系度是新装，但一小时后，爱为突然系 FB 同一格发千字文，讲到如何走出伤痛，而大前提就系爱自己吧。留言，你总是问我怎么走过那样的伤痛，一开始我可能会愣一下，你说什么伤痛，我那个啊，你不提我的心还不会揪一下。之后艾维就话，怎样能走到这一步呢？我思考后唯一的解答是爱自己吧。当你发这个世界除了爱别人也可以爱自己时，对自己好是天经地义，让自己变得更好，对下一个他才公平。艾维语重心长话，要忘记伤痛，大前提系要爱自己，而最后他总结就系那个谁伤了谁已经不重要了。好多网民递到艾维千字文，都身同感受化时间系最好的药，亦多谢艾维发放正能量，直言艾维值得拥有更好的爱。精选余文，细晒余果 http://fb.com/apple/edal。耶特余文乐陪你走遍全球追星，即刻余果 FB 专页。